新闻来看，中华的消息，中华有一个驾驶呢，驶货车在水头去加油站底1,000粒这个柴油，结果货车要驶离开加油站时，可能是路呢无啥平地，所以货车车身起去了后，水头规个呢落落来，险慢慢去共弄着人，加在这个人无受伤，是讲规身躯南家拢是柴油，真正去惊到。 大家看，这架货车要离开加油站的时阵，突然间熊熊转一个，在伫后头的大水塔，就安尼规个放落来，险啊讲到后壁翘倒摆的小姐，这个小姐嘛实在有够衰，规身躯破甲淡糊糊，竟然拢是车顶水塔所在的柴油。啊，开车司机嘛赶紧冲落来看，先将倒摆牵对路边来。边机无油才会去买啦，等到他，然后后来那个衣服跟那个我都。 拿钱跟他赔偿啦。事发的地点就伫彰化，警方咧讲，加油站的地面甲大路有关系平，货车才会起去。但是实际上，货车顶管这个水塔内底载的柴油载了伤过济，而且水塔下甲骨啊，原来伤过油，唔只转一个袂堪你规个帮落来。他总共买了1000公升的那个柴油，危险物品哦，它有一个相关的规定，违反的话。 它是违反道交条例第29条1项3款的规定，它是罚3000到9000元。实际咱来甲看加油站的路面确实有较悬，若要开车出来确实会起无毋对。不过嘛袂亲像这架货车转了遮尔嗨。好在在事发的现场并无人员的伤亡。警方咧讲，若再危险的物品，就要清领临时的通行证，嘛要使用合法的装备，因会去判断看这架货车是毋是有违规。若是有违规，就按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开出3000至9000块的罚单。